即摆天气是有够热，温度是有够悬。伫昨花莲富原中昼称到几度？38.3度，出门真正会记爱补充水分，因为若脱水就有可能增加脑中风的风险。因为这个高温，这个心脏会跳较紧，会负担会增加，加速呢，包括你这个流汗会脱水，血压下降，安尼血路对脉通会塌掉咧，安尼就有可能致使中风，也是心脏发生问题。所以讲，医生提醒民众爱自我检查。你若讲感觉骹甲手麻痹，无声力，行路无啥会知，也是讲话袂清楚，真有可能就是小中风的症头。你要赶紧去找医生，袂使去拖。同时嘛，唔通袂记讲爱加啉水。话倒的脑中风，唔是干那里冷冰冰的寒天才会发生，食错冰的热天嘛有可能。因为热天内底补充的水分对袂着寒一直流，若是脱水就有脑中风的风险。天气热的时候，容易造成水分丧失，然后造成我们血管里面的血液的粘稠度增加。那粘稠度增加，自然就容易产生血栓，容易阻塞血管，进而造成脑中风或者急性心肌梗塞。我们的就医人次一般都差不多100到120人次，昨天已经暴增到将近150人次，也是有脑中风、心肌梗塞的个案。医师提醒讲，打针心脏支架的患者，一个月以来莫做伤激烈的运动，可能会产生血压甚至休克。一般民众如果若出现小中风的症状，嘛是要注意。部分的身体麻痹，而且无力，讲话袂清楚，推物件有困难，看物件模糊，失去记忆，意识嘛会改变。小中风是脑欠血，症状做成中风的，时间较短，2分钟到5分钟左右。所以伫热天常常拢去用当作是钓沙。天气遐尼热，除了讲注意补充水分，身体若无爽快，赶紧看医生，因为毋若是寒天、热天，嘛有可能会中风。所以讲